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 Make 大叔。今天再度来到永和区的左手村，那这是这一间餐厅正面的样子。今天就跟肖阿姨有约，肖阿姨有约在这边吃饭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很大的马蜂窝。哎，肖阿姨林老师，哎，父亲节快乐。谢谢。哎，肖阿姨今天是休息一天啊，哦。没有啊，我早上营业啊。哦，早上营业。下午到两点嘛，本来这个时间就休息。好，这样。所以今天爸爸姐特地为林老师庆祝一下。哎，这个我妹妹。哎，是。他这个干女儿。哦 ，OK。干孙子。哦，这样 ，OK。好 ，OK。然后还有我的家人哦 ，OK。好 ，OK。因为它这里面有热门音乐，所以我当然会混音了。这个是白斩鸡。好 ，OK， 那这个就试试看包什么。啊，这感觉好像是小米做的。好，那现在试试看。做一次之后就超辣的。嗯。有点像是小米做的寿司卷，蛮特别的。看看这个是什么，然后再试试看这个是，不好意思，因为这个就有点散开。哦，这个芋泥做的，哦，刚那个被卫生纸撞到，芋泥做的寿司。好，就是芋泥包着类似炸虾的寿司，还蛮特别的。好，那这个是白斩鸡，我现在试试看啊。那个是牛肉炒泡面。哦，我知道，知道。说野菜是炒牛肉的。对啊，是炒。可以不要炒牛肉吗？哦，那白斩鸡很好吃。哦，没有。啊，刚刚寿司分数我觉得是83分，啊，这个鸡肉我觉得有90分，很好吃。鸭脚哎，讲东西讲肥。哦，白斩鸡蛮嫩的，嗯，好吃。哦，这个蛮特别的，好像上面是剥皮辣椒。啊，这个是皮蛋配剥皮辣椒，蛮特别的菜。啊，结果林老师，因为我们起初还没有给他备的时候，就有点那个菜单给那个洋葱，特别蛮辣的，点一些，特别。他这个人哦，你点了，你就照人家这样浓缩，每次点7000块，蛮呛。大家好，哎，林老师，父亲节快乐，哎，哎，祝我们父亲节快乐，祝大家好。万事如意啊！好，发大财！嗯，好，干杯，干杯，干杯！对，也特别感谢那个大叔了，哎，能够空来，哎哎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哎，好，很贵。哦，干。好，这个是羊排。是四个。好，朋友啊，很少吃这个羊小排，你要现在试试看。哦，蛮嫩的。然后炭烤口味上面就是撒这个香料，好吃。然后还有蒜头、蒜碎，不错。我给个总分好了，这样比较方便给分。然后不错了。然后这个羊肉的味道还蛮重的。这个热热的是感觉比较好吃。好，好吃。然后爱吃羊肉朋友可以尝看，嗯，不错。这感觉有点像是砂锅鱼头，就是可能做那个。好，那感觉这个是炒泡面的感觉。好，那试试看，感觉有点像是炒泡面，它上面应该是牛肉。嗯。啊，牛肉炒得很嫩。哦，感觉就是泡面，嗯。给你们喝茶。这个蛮好吃的，还蛮浓郁的味道，感觉有点像是沙茶的口味啊，牛肉蛮嫩的，嗯。有点像是这种
沙茶牛肉炒泡面的感觉，啊，蛮特别的。啊，这种合菜就是只有这种场合才有机会吃到，好吃。然后面条就还有点 QQ 的。啊，就是刚那个像砂锅鱼头的汤，很像喝喝看。啊，这个鱼头有炸过，然后里面汤头的味道很浓郁。啊，很浓郁的汤头，啊，鱼肉也蛮嫩的。啊，它这个做的有点像那种佛跳墙的感觉。啊，这个是凉拌时蔬。啊，凉拌过猫。啊，上面还有那个柴鱼片。好吃，嗯，很顺口，这个很特别。啊，这看起来有点像是臭豆腐，啊，有点像是宫保臭豆腐的感觉。我现在吃吃看，嗯。哦，这道很特别，就是臭豆腐，然后加上这宫保的味道，有点辣辣的，嗯，好吃的特别，嗯，臭豆腐赞啊，还臭的蛮香的，哦，这道我喜欢，这真的很香，又香又臭，啊，这是另外一道，好，现在试试看，啊，这是另外一种，感觉比较清爽口味，是炒猪肉条的，嗯，也不错。好，那这一道就是炒山猪肉，然后有很多的香辛料。好，那就试试看哦。那上面就是很多的香辛料，这应该是咸香咸香的。嗯。啊，肥滋滋肥滋滋的，嗯。啊，不会很咸呐，啊，然后有这个蔬菜的鲜甜味，啊，还不错。好，那今天这个就是很欢乐的气氛，那就祝各位 M 粉这个八八节快乐啊！好，干杯！哎，好，下一请说。因为我很喜欢过生日，哎，我养母从小我生日她就会去订两套衣服给我，哎，然后她会杀只鸡还是杀只鹅，然后那个鸡腿留给我吃，哎，然后会煮两个红蛋。我就知道说啊，我生日了这样子，是，对，哎，所以我很爱过生日，哎，所以今天刚好碰到妮妮啊，哎，小妮啊生日，哎，来，哎，谢谢，好，好像我，哎，我小时候也都是会有蛋糕，哎，哦，感谢，妹妹生日本我会，哎哎，感谢感谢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哎，谢谢，哎，啊，妹妹，好 ，OK， 那，啊，谢谢阿姨。啊，谢谢阿姨哈，哎哎，谢谢谢谢。这我还不在。好，那这个沾阿姨的光，这个山苦瓜是招待的，咸蛋炒苦瓜。好，这个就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了。很多年没喝。假快买。太多年没喝。嗯。好，咸香咸香又苦苦的，我这个各中滋味，嗯。咸苦再带出这个咸蛋的香气。很久没有这个多人聚餐了，又有这个山苦瓜的香气，然后又有咸蛋的香气啊，炒得不错。嗯。还有没有苦到底啊？苦尽甘来，不错，好吃。好，那经过了30分钟之后，终于好了。啊，因为只有一次了，所以就我就试试看了啊。我阿妈哦，她感觉那个是吃饭快，我很聪明。人家拿来了。OK， 啊，可以，我用手拿好了，欸，因为它蛮大只啊。好，那我就直接试试看啊。嗯。它是盐烤的口味。哦，很好吃，啊，咸香咸香的，适合当下酒菜。哦，这里面满满的都是软的，只是说这个烤要烤比较久。这个
叫它打包。好像我就蛮喜欢吃这种油软的鱼啊，很香。但是我这个我是给人家请客的。嗯，很好吃。好，那挤上柠檬汁看看。我跟您说啊，我们真的，如果哪天看到他，我们两个全部打哦，好吃。嗯，我觉得挤上柠檬汁比较刚刚好。好，好，个人觉得这个对这个香鱼很满意了，很大只，然后软也很多。哦，确实这180块很值得，软非常多，鱼肉也很香。哦，咸香咸香的。很爆了，香爆，香爆，不要抢。好，等我。第一份好吃，第一份好吃，它软真的超多的。好，今天这个八八节到处都是爆满啊，那就祝各位 M 粉八八节生日快乐，哎，应该是八八节父亲节快乐，有生日也就祝你生日快乐了啊，那就希望各位朋友要注意身体健康，好，拜拜。好，那分数总共是我觉得是90分，很好啦啊，但是也有一些菜色就感觉比较普通而已，好，就看个人。好，拜拜。好，那再来就到这个乐华夜市阿爸的芋圆，因为妹妹她想要吃，那今天我们就吃这个。那现在正在排队，好，那整个就已经爆满。好，那排队的话就是从这边开始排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很多外国朋友喜欢看的台湾的垃圾车。超多人啊！啊，这边人超多人。这个招牌，这个是200对吗？对，230。十号就拍一下这个制作过程。因为现在是夏日的话，就生意变得特别好。先往前哦。啊，内用的人就非常非常的多。内容我感觉就是女性的顾客偏多，然后就拍一下材料好了。哦，这个就是那个芋泥，蛮好吃的。哦，那这是招牌的，上次有吃过。好，谢谢。因为这边座位小小的，小小的，所以只能这样拍。然后这下面就是这个很有名的。这片冰，嗯，啊，一片一片的这样吃起来很清凉，然后也不会过甜。嗯，好吃。然后这样真的很消暑。不过上面的料就没有冰冰凉的，要配合下面的这片冰才会很冰凉。嗯，好吃。嗯，哦，生意超好的。然后这边芋泥跟藕泥都很好吃，嗯，哦，透心凉。差不多就是这样，好不好吃？
几分？一百。真的好吃啊！嗯，我可以看到这门口这么多客人，哦，吓死人了，排队排那么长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你吃冰吃的开心了，拜拜。啊，那这边就是乐华夜市的牛蛋店。啊，这边就是很多小孩子喜欢的地方。这个牛蛋店超火红的，然后旁边还有卖衣服的。好，那今天因为是节日的关系，所以夜市人特别多。可以。好。Sorry。满满的，满满的都是人。